有关于它这个能源的叙述哦，那他要问你的是正确的 A 选项，他说煤、石油、天然气啊，都属于化石燃料，这个是正确的。好，再来，太阳能电池呢是利用光能产生电流，理论上不消耗物质，这个也是正确的。好，所以太阳能的成本只是在于它的先前做太阳能板的成本。好，那这太阳能板做完之后，在太阳能板耗损就是坏掉之前，它都不会产生它的废弃物，或是不会消耗任何物质。好，那再来 C 选项哦，核能是指核分裂或核融合所产生的能量，因此遵守质量不灭，这个是错误的哦，这个它不遵守。好，因为它用到一个很重要的观念的，就是职能互换。这个是爱因斯坦提出来的职能互换的概念哈，那他遵守一个很简单的公式，叫 E 等于 mc 平方。这个 E 是能量，单位是焦耳；m 是质量，单位是公斤。那这个 c 是光速，那这个 c 是一个常数光速啊，它使用的是3×10^8公尺每秒。OK，好，那这个是利用质量的亏损去换能量哦，我们的核能发电的概念就是这样子。好，在猪选项，潮汐发电、波浪发电、洋流发电，还有海洋温差发电都属于海洋的能源。好，这个，哦，没错哦，这个潮汐啊、波浪啊、洋流、海洋温差都是利用海洋的一些能量的流动去做发电的，所以这个猪选项也是正确的。好，再来 E 选项啊，氢氧燃料电池的发电原理跟传统的水力发电相同。好，这个是完全是两回事啊，这个有一点概念应该就了解了。好，所以我们这一题要选的就是 A、B 猪。